一口吃了我看看。我吃三分之二，你这一口吃了，这事儿我就亲你一下。学习啊你。妈呀，从那视频里照出来好油啊，就跟你在这捞油吃一样。你是多少天没吃饭了？我吃两个，哎呀，没加了，怎么不吃？哦。行，吃不了，吃不了，吃不了，吃了。太苦了。不会到时候重复播吧？直接鬼畜了是吗？嗯，直接重复播。就咱们可以像那样，就以前那《西游记后传》似的，就打一棒，嘿嘿嘿，咱就清水，嘿嘿嘿，完了还是傻逼。还想再来一次？你让干一把。你说什么？你都干过那么多人了，也不缺我一个，我还没干过男人呢，你让我过把瘾？拿我过瘾？你妈！哎呀妈！这是谁？居然还有人能把烟戒了！他没瘾就戒戒了，他没瘾就戒戒了，因为要。半靠在床上，好吧。好，导演。嗯。哎，无所谓，刷个牙，那就别了，那就这是早晨的戏，这场戏份是晨戏。嗯，晨戏。晨戏就放到那个谁那个就诊室。